现年5岁的小安，最近2年一直有心杂音，直到最近一次的发烧感染，至奇美医院儿科部主治医师陈俊宇门诊就医。陈医师听诊后发现心杂音非常明显，于是建议做心脏超音波检查。经过检查后，竟然发现小安有一条 2.8 毫米的开放性动脉导管，并左心室轻度扩大，于是建议小安接受心导管介入关闭器手术，将开放性动脉导管封堵。手术过程顺利，采用局部麻醉，总时间含准备仅用了2个小时，当天晚上就可下床走路。由于伤口非常微小，只有大腿内侧的2个针孔，也没有并发症。小安住院3天后就出院，门诊回诊追踪状况稳定。奇美医疗财团法人奇美医院儿科部主治医师陈俊宇指出，开放性动脉导管是先天性心脏病的其中一种，发生几率约1/1000，占先天性心脏病的5至10%。在临床上，大多数延迟关闭的动脉导管不会影响新生儿，也会因逐渐成长而慢慢收缩。但当动脉导管无法关闭时，大量的血液会由主动脉流至肺动脉，除了让肺动脉压力升高影响呼吸外，也会造成左心室扩大，亦有喂食困难、生长发育迟缓、低体重、心搏过速、盗汗、心悸、胸闷、上呼吸道感染、喘不过气等现象，严重恐导致心脏衰竭、肺出血、心律不整等。奇美医疗财团法人奇美医院儿科部主治医师陈俊宇说明，临床治疗会先以药物治疗或定期追踪监测心脏状况为主，若治疗效果不彰或有相关禁忌症时，则可考虑采用心导管介入关闭器手术或开胸式开放性动脉导管结扎手术开心手术治疗。但由于开胸式手术需打开胸腔、肺叶、麻醉、出血等风险，对盂肺及神经等有较大的破坏性，恐有气管肺发育不良、神经受损、伤口面积大、术后疼痛且会留下疤痕等缺点。目前医疗技术发展很快，许多先天性心脏病早已可以使用心导管技术取代开心手术，不仅疤痕较小，且复原时间快，也降低开心手术潜藏的风险及并发症。奇美医院自2022年引进心导管介入关闭器手术迄今，已完成6例手术，包含心房中隔缺损关闭术、开放性动脉导管关闭术，目前追踪恢复良好。奇美医疗财团法人奇美医院儿科部主治医师陈俊宇提醒，若是您的孩子有心杂音、晕厥、呼吸喘、有心脏病史、家族有猝死病史等等，建议安排详细检查，如心电图及心脏超音波检查。若有发现心房中隔缺损 S 的或心室中隔缺损 VSD 或开放性动脉导管 PDA 情况，可能需要实行封堵术将心脏问题解决，以避免日后逐渐出现问题，如肺动脉高压、心室肥厚、心脏衰竭甚至是猝死，错失手术治疗先机。喜欢我的影片，记得按赞、留言、分享、订阅，并且打开小铃铛哦，非常感谢您。